猫的世界也分两种，有的被宠在家里安逸舒适，有的风吹日晒雨水为伴。咸腥的海风，摇晃的甲板，这水上漂泊的日子绝非温室里娇惯的猫咪所能适应。出生不足7天喝下第一口海水，满月则能稳稳立在颠簸的船头。如果问这生活苦不苦，那滋味怕是比996打工人还要多几分咸涩。然而风浪再大，心意有毛，对他们而言，只要我还在，这艘飘摇的渔船便是最坚实的港湾，便是无可替代的家。每当渔网沉甸甸的收回，我总会挑出最活蹦乱跳的一条，丢给这些并肩作战的小小水手，让他们尝上第一口鲜甜。若遇收获不佳的日子，船舱里这两白色的冻干桶变成了最令人安心的存在。任凭潮湿的海雾弥漫，桶里冻干依旧酥脆，严选生食及无菌蛋，70%的鲜肉含量连同深海鱼油精华，每一口都在补充能量。它们是渔船上不可或缺的精灵，亮丽的毛发是它们的战甲，用它们小小的爪子在无垠的蓝海上踏出了属于自己的生命航线。